闲言少叙，书归正文，学说一段《聊斋志异》枭鸟。这段书啊，开篇头一句叫做“常山杨令姓齐滩”。山东常山县有个姓杨的县令，姓齐滩，就不是一般的滩了。太贪了，把摊搁小车上，推摊，摊上还得撒把盐，齁贪，贪还得带着他媳妇儿，太贪了。那么他贪到什么份儿上呢？原文上写，康熙乙亥间，西塞用兵，是民间骡马运粮。康熙乙亥年就是康熙34年，西塞用兵就是这个噶尔丹叛乱，这年是乙亥年。那么这一年呢，他征这个噶尔丹。康熙乙亥间，西塞用兵就指的这个事情，征噶尔丹这个事情。那么下边这句呢，是民间骡马运粮，这个在清初康熙年呐，这是没办法。为什么呢？明末清初天下大乱，中间又掺和一个闯王，那么清兵进关就是打着替大明朝平闯王的名义来的。那么连年征战呐，应该说国库很空虚。到了这个康熙年用兵的时候呢，说这个军马运粮就有点不够用的了，怎么办呢？市就是买卖，民间骡马运粮，征老百姓的家里的牲口，帮助啊运这个军粮。当然康熙爷是明主，他呢对底下的官员说，你们跟老百姓买牲口一定要公买公卖，这是有圣旨的。赶上这个34年用兵，转过年来2月康熙爷亲征，也就是康熙35年，到了丙子年了。您算他8岁登基，35年，那么这个是43岁，正是壮年。不到1年的功夫，就把这叛乱平定了，就班师回京了。这是一段历史，咱们不细提。但就在这期间，当时的这些个贪官墨吏上下其手，坏了。干嘛？不是有圣旨是民间骡马运粮吗？开始抢老百姓，征用啊！国家有难，匹夫有责呀。有那个心眼好一点的，稍微有点良心的官儿，好比说他征10头骡马，他真正送到朝廷去，也就是10之6、7，那3、4成他落了。还有的呢，不是圣旨说公买公卖吗？得给钱吗？我少给，应该给你10头骡马的钱，我给你6、7头的钱，可是那3、4成的钱呢，他也落了。那么到了常山杨令这儿呢，他齐贪呢，他比那些人可狠，生抢，没钱，有什么话呀，上前线找皇上说去。没抓你，上噶尔丹那儿评判去，就是你的便宜。为国效力呀，出2匹牲口还跟我要钱。
就这一下，他这人呐可得罪苦了，大家伙骂呀，骂这常山杨县令啊。他不管，我行我素。哎，你把我们家祖坟骂裂了，我就这样。那么当时呢，因为是战争期间，所以呢，当官的呢，时不常的得凑在一块儿开会。时值各府官员齐聚省，就是都上省里边，上济南省会去开会去。那么这一天呢，原文上写啊，有义都令董，就是义都县的县令董县令，义都令董，莱芜令范，新城令孙。大家伙干嘛呢？汇集旅舍，都在这个旅店里边，因为都是县令级别的，没有管驿了。再说来的太多了，住不下了，怎么办呢？就住的旅店，临时也是征用，大伙儿都住的，可是条件比较好，一人能来个单间。这几位呢，凑在一块儿也聊天，汇集旅舍，这正说话呢，外边闹上了，连哭带叫。几位太爷一看，这怎么了？这是，赶紧的给叫进来了。底下的跟班长随到外边领进俩人来，进门就给跪下了，给几位太爷磕头。几位太爷一看，哭得凄凄惨惨的，你们怎么回事？哭什么呀？这俩人一说什么缘由，三位太爷才明白，这俩人是山西的商人，山西客商，让这个常山杨县令啊，抢走了4匹大牲口，道太远也回不去，这些个货物也没有牲口运了，实在没辙了。听说各位县令都在旅馆这儿住着，我上这儿求求大伙儿，哪位一发善心，跟杨县令一嘀咕，把那4头大牲口还给我们，就算完了。就这目的，上这儿求人情来了，求三位太爷救救我们吧。老信儿说话有点醋音儿。三位太爷一看，这怎么说呀？一个素常都是同僚，对老杨这人比较了解，雁过拔毛，磁公鸡铁仙毫，玻璃耗子琉璃猫，根毛不拔的主啊！什么东西他看见憋着往兜里搁，打算从他兜里往外拿，妈的妈，那算姥姥啊，多能有那事情啊！几位一递眼神，摇了摇头，二位请起吧。这俩山西老心儿不起来，您不准我们的人情，我们就跪死在这儿，拿我们当醋泡了，耗上了。哎呀，杨县令不好说话呀，您就哭就闹吧。这几位啊，说良心话，也不是那么清廉明正，多多少少的呢，借这个事情呢，就是征罗马这个事情，也有这样的行为。但是呢，也觉得老杨有点过。又看这两个山西客商啊，哭的是真惨，这么大人跟这直挺挺一跪，怪难的。完了，咱们哥仨行为善事啊，怎么着？范大人、孙大人，咱们一块儿找杨大人给讨个人情，别的咱们就算了。这俩老心儿把这4匹牲口还给他们，让他们家去吧，说得下来吗？差不多，人多面子重，咱们哥仨呀，谁要去了，恐怕他真薄。咱们仨人都去喽，他还不多少给个面子吗？行，
试试吧。你们俩在屋等信儿啊。这3个县令找杨大人来，杨大人也在这旅店里住啊。3位大人一推门进来了，哟嚯，范大人、孙大人，这3位一见礼，杨大人，年兄年弟，分宾主落座了。他一看这3位笑容可掬，挺客气，进来不知道3位要干嘛。3位大人，有什么事情吗？孙大人看看范大人，范大人看看董县令，3个人得琢磨词儿啊。杨大人，他是这样：圣上亲征，西塞用兵，是民间骡马。那么咱们最近呢都很辛苦啊，要说是为国尽忠，何谈辛苦2字？都是咱们为臣子应当责分的。是，3位说的是。但是有的老百姓很苦啊，这个牲口咱们给征了来，眼睁田也荒了，地也没人种了，这个角力呢一没，很多货物也都囤积此地，长此以往怕出大乱的呀。在杨大人您的治下，有2个山西的客商，这个牲口也被您征了来了。您听明白了？不能说抢了来的，得说征了来的。常山县县令老杨这么一听，是啊，这不是彼此吗？不是彼此，我们当然也这样。可是这2个人呐，跟我们3个人有点渊源。有什么渊源？沾亲。3位县令一听他不沾亲，代故，他也不代故，一不沾亲，2不代故，有什么渊源呢？他这您就甭细问了，得了，干脆说，咱们打个天窗说亮话，冲我们3位的面子，请杨大人呐，您行善事，把这4匹牲口还给山西2商，让他们拉着货物走。您看行不行啊？不行，不是咱们这说着话呀，有这个从人呐，就给招待饭。杨县令也觉得有点过分，3位大人，哈哈，到我这儿来呀，咱们吃饭喝酒，不痛快的事咱们别提，好不好？咱们来，我与3位大人满酒。说着话拿酒壶就给斟酒。3位大人欠身离座，各自还了半个礼。老杨也把酒杯端起来，4个人一饮而尽。底下就是从人给斟了，把4杯酒又斟好了。简单的旅馆里叫几个菜，几个人这儿吃着。酒过3巡，菜过5味。这孙县令脾气有点直，杨大人，我可不是讨厌，您也别嫌我烦别嫌我续分，给人家吧。上我们那屋哭得怪惨的，不瞒您说，求到我们仨人头上，我们准了人家人情，您这人情要讲不下来，我们回去脸上也不好看的，能不能还给他们呀？杨县令心里话说，你哪知道怎么回事儿？我这人有病，我得了癌症了，我得的是前癌，还是晚期。什么东西到我手里，打算再往外拿，甭说你们3位，我爸爸活着时候都不成。他一琢磨，这要明说可耽误交情，这不是有酒有菜吗？他劝酒，他往外支这话题，他岔这话头。3位大人，我刚才说了，咱们呢都是同僚，素常呢交情都不错，不高兴的事儿咱别提。他这个牲口的事儿咱们不提也罢。这样咱们喝酒我看要不行个令儿
恐怕是高兴不起来，这酒啊也下起的慢。这样，我倡议，咱们行个令怎么样啊？不能这罚，咱们几个谁要坐不上来，罚他酒；坐上来了，自饮一杯；坐不上来，自罚3杯。三位一听他要行酒令儿，也不好意思拦着呀，这事儿就先别提了。一老孙还要说，老董老范冲他直摆手，咱先跟他行个令儿吧。好，雅致啊，一柱酒兴。那么杨大人，您看咱们谁起头呢？哎，我出的主意，我先说。好啊，先听您说。说着话，拿起酒壶来，自己斟了这么一杯酒。您先说这天上，天上有月轮，地下有昆仑，有一古人刘伯伦。刘伯伦是谁呢？就是刘伶，这是晋朝的一个人物。您学历史学得着他，竹林七贤嘛，和什么阮籍啊、嵇康啊，这都是朋友。大才，嗜好贪杯，没醉过，老吹牛，我喝不多。当然，杜康跟他造酒的时候呢，跟他怄气。杜康造酒，刘伶醉吗？你没醉过，你喝过我这个。啪一喝，醉了3年，没醒。说这3年怎么活过来的呢？他这是个传说，这咱们就不能抬杠。您听书不能跟我抬杠。媳妇儿呢，等了3年，要把他下葬，醒了3年转过来，头一天就醒了。半空中有人叫他，谁？杜康，把他叫醒了，俩人手挽手上天宫当神仙去了，以后酒仙酒圣。杜康、刘伶说：天上有月轮，地下有昆仑，有一古人刘伯伦。左问手持何物啊？手持酒杯啊。又问口道何词？他道是酒杯之外不须提。哈哈哈哈！三位大人，请。一语双关。刘伶嗜酒，刘伶这一辈子除了酒之外，端起酒杯以外的事儿，你们别跟我说。可是现在杨县令说这句话，你们仨来劝人情劝不着，咱们就是喝酒吃菜，告诉你们仨了，咱们行这令高高兴兴，要是提别的耽误交情，酒杯之外不须提，这叫封门。都在官场当中，能不明白吗？下手是莱芜县范太爷，该他了。太爷斟这么一杯酒，老范一琢磨，大的圆盘吧，好，给我了。杨县令大才做得好。我说天上广寒宫，你说天上月轮，我给你配个广寒宫。地上乾清宫，故宫乾清宫，地上乾清宫，有一古人姜太公。姜太公您都知道，姓姜名尚，字子牙，道后飞熊。最后封神的时候，姜太公封神，太公在此，诸神退位，福保大周天下。他当初渭水河畔拉着文王，拉了这么800单八部，最后保了文王800单8年，大周朝800年江山，是人家姜吕望，就是姜太公奠定的这个基础。所以我说有一古人姜太公。左问手持何物？手持钓鱼竿。又问口道何词？他道说愿者上钩。太公钓鱼，愿者上钩吗？因为他在渭水河旁钓鱼的时候啊，这个鱼没钩，直钩无饵，
得有一个钩拴上鱼饵才能把那鱼钓呢。他不急，有人问他呀：“您这哪钓得上鱼来？”他说：“愿者上钩。你别看我这没石，哎，自己就有鱼往上窜。”结果文王来了，把他给放走了。他是隐居，在这渭水河畔。那么这个莱芜县的老范为什么要说这么几句愿者上钩呢？这是打圆盘，给老杨来个下台阶儿。那意思呢，这个事情不好说。第一是民不举，官不究。他们找您来呀，咱们仨人也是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别跟他认真。他乐意给呢就给人家，不乐意给呢，咱也别跟他闹别扭，因为这得罪他不值当。再有咱们当官的，谁手底下那么清楚啊？平常还憋着有人给送个会行个会呢。愿者上钩，你自己找我来的，你是花钱免灾，我是图个钱财。衙门口冲南开，有理没钱莫进来。他说这几句话呢，是缓解这气氛，打个圆盘。说完话刚喝这酒，常山杨县令一挑大拇哥：“好，范兄所言极是。”说他心眼里去了。这新城县令老孙一听就不乐意了啊！该我了，我也说这么几句，说天上有天河，地下有黄河，有一古人是萧何。他这一说萧何，这三位脸上都不太好看了。怎么？这个萧何是造法律的人。就是说这个法律，中国这个法律是打萧何这儿才有的。萧何是汉三杰呀，同志们。张良、韩信、萧何保着刘邦打着西汉的江山呢，那可不是一般的人物。他拿自己说出这个萧何来，必然要往这法律上面勾，就是你我这几个人坐这儿喝酒，我们应该懂法知法，因为我们是执法人员，犯法的事儿可不能做。那能听不出来吗？杨县令一听，这是要说什么呀？有一古人是萧何，左问手持何物啊？手持一本大清律。又问口道何词啊？口道赃官，赃吏。说完话，这杯酒不喝，啪往这一蹲啊！杨县令一听，这是明着骂街呀！嘿，本来人家这老范已经给插过开了，不提不就完了吗？我这已经封了门了，别再提这事儿了，又勾回来了。我应该呀，这个孙县令说完了，就该老董了，义都县的县令。这老董一看呀，局势挺僵，他也得想词儿啊。没等他这词儿想出来呢，杨县令急了：“董年兄，我又有一令。”说着话，拿起酒杯来，歘又斟一杯，说：“天上有灵山，地上有泰山，有一古人是寒山。寒山是诗僧，唐朝大历年间有这么一和尚，您到书店您能买着《寒山诗集》，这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大诗人，可是和尚。那么唐朝的皇上对他也很重视，以享大名。大伙一听，怎么说出一和尚来？有一古人是寒山。左问手持何物啊？手持一帚。什么叫一帚啊？笤帚，扫帚那帚，手持一帚。又问口道何词啊？他倒说：个人自扫门前雪。
老杨也把酒杯往这一端，谁也甭说谁，3年清知府，10万雪花银，我们10年寒窗，2榜进士底子，混这么一个7品的县太，为什么掏心窝子？你们仨说说，都手底下那么明白那么干净吗？当着我面又大清绿吧，又脏官脏吏吧，甭跟我说这个，自己擦好自己的屁股，个人自扫门前雪。今儿不要这4匹牲口吗？不给。这个局势可僵到这儿了。3位太爷没下句儿，再说下句儿打起来了。原文上写众相是天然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没词儿了。从外边进来个人，谁呀？傲然而入一少年，年纪轻轻，袍服华整，穿戴挺阔，长得挺俊，清朗的笑声迈步推门进来了。啊，列位大人，喝酒呢？你说这4个都是县长，这进来一人推门就进，不熟假熟，自来手。可这4位这个局势啊，太僵了。这要搁平常啊，哎，你干嘛？你找谁？你哪儿的？这儿呢？老董跟老范一看，这快打起来了。这老杨瞪老孙，老孙瞪老杨，别僵喽。这位正好进来，2位一看这穿的挺干净，挺漂亮。人家进门说：“你们4位喝酒，赶紧打圆盘。”俩人可就站着。哦，您来，坐。给这位让到这儿了。这位往这一坐，一看这个席面，哦，就拿这小盅喝酒啊。老范说：“对，赶紧换大的。”原文上写换大斗，叫大酒杯。咚咚咚咚咚，满倒一大杯酒。没想到少年说了：“哈哈哈哈，哎呀，酒且勿饮，是诸公雅令，某愿献除扰。”什么意思呢？说酒我先不忙喝，赶上你们几位啊有雅兴，这儿行这酒粒儿，我也掺和。愿献除扰，除扰2字是砍柴。您拿我就当山野村夫砍柴的樵夫说话一样，我这可不见得多雅致，但是呢，我愿意掺和。这2位太爷打圆盘呐，好，愿闻其详。赶紧让这少年说。这少年一端这大酒杯，说：“天上有玉帝。”嚯，几位一听，这家伙，我们刚才说半天没说玉皇大帝，天上有玉帝，地下有皇帝，有一古人洪武朱皇帝啊！您各位要明白，这是康熙年。这句话要搁在清末说，可能还不那么紧张。在清初、顺治、康熙、雍正，甚至到了乾隆年，对前朝、明朝，那是相当隐晦。这个少年还没喝呢，就醉言醉语的，怎么拿古人比出来朱元璋了？洪武朱皇帝，呵。这话说的可有点过。所问手持何物啊？手持3尺剑。又问口道何辞啊？贪官8匹。少年说完了，一饮而尽，一大杯就下去了。再看常山杨县令气得直哆嗦，啊！你莫非要造反呐？纵有贪官污吏应当8匹，哪容得上前朝的皇上持前朝的剑杀本朝的官？
分明有意叛乱犯上，哪里来的狂声？来人，拿！他这一变脸儿，好多跟班长随还有人呢。大伙儿一听，这事有点过了，拿吧。再看这个少年，一推桌子，一踹凳子，不用你们拿，蹭一下窜凳子上去了。光站这儿还不算，就他这么一转身，这个衣襟往起这么一飘，可了不得了。一阵清风划过，这个少年化为枭。咱们这段叫枭鸟，就是说他。枭鸟是什么？猫头鹰。您记住了，枭鸟，这就是它的学名，就是指的猫头鹰。这个少年是枭鸟幻化，这会儿现出原形，衙役们往上这么一围呀，他在这屋子里头这么一转悠，会雕找挠，拿着翅膀这么一扫，呵，众衙役可倒了霉了，全都多少带点伤。再抬头一看呐，枭鸟振翅而出，到院里可不走，转悠这么一圈，院里有树，往这树上一停，这枭鸟蹲在那儿，就蹲在这树上。这猫头鹰乐，猫头鹰笑上了。各位都知道俗话，不怕夜猫子叫，就怕夜猫子笑。这夜猫子笑可太难了，这个声儿挺难啊。哪天您看《动物世界》我还真学不上来啊。嘎嘎嘎这么一笑，主人击之。主人是指谁？是指店主人。这当官的好这乱了，大伙儿都逮这个，带着伙计赶紧上树要打这鸟。再看这个枭鸟，且笑且飞而去，一边飞一边笑，嘎嘎嘎嘎嘎嘎，乐着就走了。乐什么？乐你们这贪官污吏，就这么骂你们，对你们是一种讽刺，是一种讥笑，是讽笑。那么这个蒲松龄先生写完这一段枭鸟，自己写了几句批语，在这儿我必须要给您说一下，我佩服蒲松龄先生也在这地方。他说：“圣天子爱惜民力，取一物必长其直，焉知奉行者流毒若此焉？”同志们呐，康熙爷是好皇上，圣天子爱惜民力，他知道爱惜老百姓，取一物必长其直，拿你一针一线都给你钱，但是执行不下去，中间是层层扒皮，奉行者流毒若此，就是中间往下贯彻执行的人，他们已经都坏到这样的地步了。那么转过头来，他要表扬枭鸟几句。蒲松龄先生说什么呢？说枭所至，就这个枭鸟到的地方，人皆厌其笑，儿女共唾之，以为不祥。此一笑，则以为凤鸣哉。同志们呐，蒲松龄先生说了，枭鸟到的地方，大伙儿都不愿意听他笑，人皆厌其笑。夜猫子进宅，无事不来吗？人说出门碰见喜鹊，这今天有好事。您看过去有这喜鹊登枝，一出门一看喜鹊都好，都高兴。要碰上猫头鹰，再加上眼皮跳，跟家该犯嘀咕，哎呦，这两天有祸有灾吧。所以儿女共唾之，大伙儿一瞅这猫头鹰，呸呸呸，先去晦气。那么以为不祥，都认为这是个不祥之鸟。但我蒲松龄认为，此一笑
则以为凤鸣在要让我听啊，跟凤鸣九霄那么好听，这个声音清朗悦耳，就应该这么笑，就应该这么笑他们才对。这就是蒲松龄先生讽刺当时的贪官墨吏笔法犀利这么一段小鸟。这正是上行下效，难奉行，很难把它贯彻下去。上行下效，难奉行，黎民百姓苦争衡，道为枭鸟所讥笑，此笑如同九凤鸣。